嗨，我陈武啦，欢迎来到数位宇宙。说到骚霸这类便利的家用音响，相较于传统多声道剧院系统，在空间便利性上都有更大的优势。长长一条，几乎摆着插电就能用，只是音质通常比较抱歉，就是有个环绕感这样。但音响品牌所推出的旗舰骚霸就不一样咯，声音表现会更让人满意。好比我们桌上这一台 KEF Zio， 是他们家首款支援到 Dolby Atmos 的高级骚霸，而且它不只是骚霸哦，据说更是台满足家庭剧院与音乐体验的 5.1.2 无线音响系统。这正巧进到我们的领域范围，接着便带大家快速看看 Zio 有哪些特别之处。首先绕不开的是它名字的念法 XIO， 有些人可能会念成 Zio， 那有些熟悉拼音的朋友也可能想念成修或者是消，可千万别念成二声小。其实名字的灵感是来自希腊对称符号 Xi， 但不方便直接注册成产品名嘛，便在后面加一个字母 O， 念法就变成了 Zio 啦。当然我是觉得消还是比较霸气。直接看它外观 ，Zio 采用铝制面板搭配编织网状面料，机身左侧有个触控操作面板。现在骚霸大多都长差不多嘛 ，Zio 以设计来说也是走一个简约路线，黑黑的它算是偏长，三围是70乘以1020乘以165mm， 重量则为10.5公斤。这一款的不同之处在于机身多了大面积金属元素，而非常见的塑料机身哦，质感因此好了不少。连编织布面都做了防泼水处理。家里有小朋友的，希望都不要验证到防泼的耐用性啊。除了低调百搭的盐黑色外，它还有灰银色可选，端看你的客厅装潢比较适合哪种风格。Zio 时尚简约的设计，应该能轻松融入各种生活空间，没有问题。它既可以像这样直接摆在电视柜上，也可以改成壁挂或者支架安装，自由度很高。不管你是平放还是立起来，骚霸都能自动调整成对应的发声方式。这智慧功能等一下再讲。Zio 的连接部分，背面有维修用 USB-C 口，一组 HDMI 2.1 EARC， 一个 RJ45 以太网路，一个光纤及一组 RCA 超低音输出。种类给的很齐全，但 HDMI 只给到一个，有点小可惜啦。我觉得2个以上插起来会比较舒服。不过 KEF 也有进步的地方哦，靠着新的 KW2 接收器，小小一对就能无线连接 KC62 等超低音。你各位 brothers 若想搭严选超低音也没有问题。盒装内附遥控器及一条 HDMI 线 ，Zio 可以联动电视，所以靠手机 App 操作所有功能会比较方便。遥控器会不见，手机不会。无线连接的便利性也是它强大的地方，搭载自家 W2 无线平台进阶版 ，WiFi 下有 AirPlay 2、Google Cast， 你想播 Spotify、Tidal、Core 都行。是不同连接方式，最高能吃到24384，也有蓝牙5.3啦，插一个 Run Ready 就跟 LS Wireless 系列一样的。简单说，家中任何成员都能靠手机轻松播放音乐。那这一台进阶在哪？首先是支援的环绕技术，包含 Dolby Atmos、DTS:X、Sony 360 Reality Audio 授权给好给满，又能将一般的立体声音源上混成环绕声。你可以在 App 内选择要走杜比或 DTS 虚拟化技术。以上这些都是靠着升级过的 Music Integrity Engine 影院版进行处理。不仅如此，这台更内建空间校正功能，他们取名叫 IPT 智慧摆位技术。你第一次用 App 设定骚霸时就会启动，它会根据房间的声学环境自动进行最佳化。重点是麦克风内建在机身内，不像某个早期的德国旗舰款还得外接校正麦，所以年轻人买完 Zio 可说是随插即用，只要 App 点一点，包含电视柜高度、房间大小，它就能自动帮你设定好剧院级音效。对摆位几乎是零要求，零的领域喜欢。声学设计上是音响老牌 KEF 最能深聊的重点。Zio
Zio 搭载12颗单体，靠12组低类扩大器，共820瓦去驱动它。厉害的是，将自家招牌 UniQ 同轴塞进这小小的 soundbar 内。新的 UniQ MX 单体算是小型版 UniQ， 改采双振膜与物理分音，但保留完整 UniQ 声学特性。正面左、中、右3颗，上面也有3颗，用料很豪华。机身左右2颗侧环绕，则是一般的全音域单体，其他4颗 P185 超低音也很特别，采用背对背设计，减少箱体共振。俗话说，我们背对背拥抱，滥用沉默在咆哮。还用上 P-Flex 旋边，使振膜运动更精准。这些都是自家超低音所使用到的技术哦。他们更有个新的 Veco 速度控制技术，能及时监测音圈运动，并且修正音圈与单体的运动偏差，进而降低失真，让低音单体能自己侦测、自我修正。概念上蛮创新的。所以说 ，Soundbar 的单体数量不是越多越猛，也要看它本质够不够优。但 Zio 给的其实不少，8、9、10、11，我光随便数一数就12了。因为它是5.1.2声道，当你平放时是前方3颗加左右2颗主声道发声，搭配4颗超低音，上方左右2颗变天空声道。若是改成壁挂形式，则是前方与上方单体互相对调，它能智慧检测调整啦。这种对称发声设计正好呼应开头命名所提到的 Kasi 符号。实际听起来 ，Zio 对于声音从左边跑到右边的移动，还有天空声道的反射，自然是很清晰的。毕竟它够长嘛，而且有着不错的低音亮感。像这种小房间或小客厅，低频的亮跟深度都蛮够的，箱体抑制震动也做得很好，亦正亦邪哦。当然，要是豪宅大客厅的话，还是建议外加个 sub， 才有低音卷裤管的感觉。更难得的是，它中频相当厚实，不管人声还是乐器声，都有偏庞大的形体，歌手嗓音的还原度高，没有让柯博文变成何博文。通常 Soundbar 会将人声做得突出清晰，但容易失去厚实度。Zio 则不会，温暖的中频有像他们家同轴喇叭的特性，高音部分也是很滑顺，听起来有细致度，但没有故意做得很亮，不像一些消费性品牌或米国 K 牌习惯将铿铿锵锵的声音拉得很高，乍听好像很解析，其实久听并不耐听。Zio 整体追求真实自然的听感，它可能没有某 S 牌那么厚重的下盘，也不是消费性大厂那种很夸张的环绕效果，但它温暖又不失细腻的中频表现，拿来欣赏音乐是再适合不过了。这正是其他 V 型调音 Soundbar 所缺乏的。那 Zio 还有蛮多模式可以切，我觉得预设模式就蛮好听的，各模式都有上混的环绕效果，除非你切到直通，就可以把 Zio 当成传统的2声道听咯。CAF Zio Soundbar 身为音响品牌的高级旗舰款，核心竞争力自然是它的好音质，集自家声学技术于一身。Zio 给人的感觉不太像是电视的附属品，更像是能轻松享受无线便利的音响。据说未来还有机会透过更新，让 CAF 无线喇叭变成它的后环绕呢。先不管这价位是不是有一点高，但本来拿 LS-X2 当电视喇叭的小伙伴，不就可以移到后面做出更好的包围感？到时候 Zio 的声音可能从音响品牌到消费性大厂的 Soundbar 都可以轻松打趴啦。以上喜欢学这样的分享，也不要想聊到这个数位宇宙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